小三可以活，这话是小本官尽管与我杀。哎嘿，小本官总需心里后兵。此案是有待查，三叔快去就城。是，待莫国英夸夸插在阵前为我。众军士有插在围城得礼。今日你乖乖的将粮草推将出来，这碗罢了。是说不准，你得是何？我就要打兵一阵，小小的上财。好大的口气，那你却先来打吗？但听不哭鲁马，嘿。南朝抗了一生穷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想我三关之中，兵是黑，将是山，生生能争冠军，个个是狼神虎。想你这小小的黄毛丫头，尽管藐视我三关上将，呸呸，造刀！嘿，暂停，不哭鲁莽。嘿，穆桂英，我三官俱亮，你到底还是不还？我倒要看一看他们有多大能耐。小将军要七位军粮不难，啥是杨元帅先来陪亲讨去，倒万可以商量。至今小将军你这副家事，即使我穆桂英答应了，万不算数。不知我手中这支梨花枪，愿也不愿？呸！一个小小三口女子，尽管小亏我堂堂三官先锋，岂能用你小本官？快快与我杀杀杀杀！
姐的姨妈。自此之来，小将军心中不服，心中不服，还要再尊，还要再尊。此次小将军请在场吗？请。
莫苦谁去去到此境，从你身上那地方来想你，真的是贪官与无礼，莫怪因为名次还不留心，做的是我把玉剑上，莫怪因姐夫为几平，在我灯下不回要小将军，莫把归营当啊我过扬名时就不为可出军粮不放营，姑娘寄予人生年前不识家，我开膛破腹倾城西，我看你少年英俊妇女高，更嫌你是娘门忠良一脉根，臣先见母心故而请你一生在门，我愿与小将成成康立文征不作挂帅印，你可知我母就是谁君子，我就是一往千岁的余外甥，你可知月雪纷纷总舒服，雪落飘珠马革故事中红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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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棍啊，比你那支梨花枪还要厉害十分。堂堂三官西风家，真正牙关吕为民，你是那黄陵山几军英王。此秀与秦乱怎可名啊？不好笑的，笑你狂是杨宗保，狂言不知地狱高，杨家忠义我皆知，且听你姑娘表一表。老太君德高望重，宋伯老杨元帅中流砥柱，正气好，忠叔父为国捐躯存千古，忠生生弃官场官胆草，把古酒一解饮无少虎的丫头也扶啊你高，杨家的爷爷奶奶叔叔婶婶姑姑姨姨，一个一个顶天立地龙腾虎跃，只有你这个杨宗保，地地道道道道地地，地地道道道道地地，就是一个大龙宝。你尽管把我当做一个大龙宝。既然无你高，为什么才进一转定不老？中宝既然无你高，为什么梨花枪下阵了腰？中宝既然无你高，为什么去年天捆绑十五道？中宝既然无你高，为什么也在山山落了草？羞羞的我脸儿上，听不服不服不听用劲用了恰配，谁见路马把五岁喷脚。你不要心灰此望，我还要与你比试较量。当真要比？君子确有喜也。禀姑娘，那个红脸配将进了山寨求见姑娘。小将军他是三关后人，哈哈有名的三关长将马昂亮，快快有请。是。汉叔呀汉叔，你怎么死的鲁莽来了？莫财主，刚才我等多有冒犯，忙两上山，得来赔敬道歉。莽将军可是为他而来？是啊，是啊，反方财主害了，方为我家财儿所。堂堂的三官星
小将军一定要比穆桂英适当奉陪。不过有言在先，事实必是在手。小将军，你怎么说呀？臣听你的处置。好，如果小将军必是失身，我姑娘要你留在山寨做什么？难道要我做个财主不成？嗯，不是财主，而是做个财主的五马爷。莫挂你姑娘，你不是姨。小将军，你呢？他通过我查尔他是必死杀生，一切有目无端。才马很瘦，是让我归隐输了你。对，莫财主，要是你输了呢？穆桂英说是必死杀生，愿将十万粮草与小将军亲自送往太阴，为君请罪。好，小文官必死得胜，穆桂英下山归送。穆桂英是我无门的了，小文官必死杀生，才三贼早为无马，穆桂英也是无门的了。好买卖，好买卖。莫财主，此言必假，当然是真。好，小本官，你快去他病室叫粮。嗯，我要与你把我吹呀，把剑毙。愿这奉陪，取功进来，取功进来。是。小本官，粮草到手了。姑娘，你快！小将军揭发事实，穆桂英心中佩服。既然服了，快将十万军粮送往三关大营且慢。难道你有反悔之意？言之是山岂有反悔之理？那就请，请。小将军，我输了吧？这棍子呢？这啊，必是谁我连续莫归养父一女，心匆匆去把婚事哟，怎么样？我愿意。
莫财主，此行与我做官，你看是何？穆桂英谢过二嫂，二嫂，二嫂，哈哈哈哈哈！穆小姐，紫翠英貌，锦瑟最好，拜堂成亲，把身偕老，哈哈哈哈哈！恭喜姑娘，贺喜姑爷，恭喜姑娘，贺喜姑爷。恭喜姑娘，贺喜姑爷，恭喜姑娘，贺喜姑爷。御驾秦穗英，云翠与我同用兵。三关破了，真君位，见过牛马扫天门。苦恨了帮吕万众女，为破天门塔阵，今日叫让点兵千将，为令在军法从事。杨宗保听礼。明明是令本母今日共当女大臣，此阵乃西夏国公主王永玉所备，凶险万分，万需精神引致，不得有误。得令，有叫朕听令。才。明明是令五千乘马共当千龙城，不得有误。得令，有忙令听令。才。明明是令本母乘马，马无在千龙城三位之间，不得有误。得令，八戒九妹听令。明明国令五千乘马共当八夫人，八千千骑射九妹攻其敌，不得有误。礼。众三军，有兵法九龙印，四圣子祥，接旨。万岁有旨，三官元帅杨延昭接旨。万岁！大宋成天皇帝诏曰：三官元帅杨延昭擅长作为，赠予不准。穆桂英虽有文韬武略，正乃是谁穆可在多年落朝未溃，历尽官道，虽退伍大宋，不宜重用。三官神鹰谁有杨延昭之长，不可为此轻此行而杨延昭即止。将臣王君命有所不成，本欲太离王进军，言策死儿童亡命，臣本欲的上上都是违反之前，不成有军令，把阎王遣谁，万望你君命为仇，要不算万岁挂彩，你却有本欲代配，你我是说为朝父子尊子。听此宣，不欲
清水把自愁，我本想马的故事情中里碎了香一腔你血太君，桂英。
去嘞，越南人。
你要挂帅成根啊，贵爷贵爷你要以表示子为宠啊，元帅你要挂帅成根啊，报要放在来见帅奉承报元帅，少不能通过天门大阵杨延昭提帅来见，提帅来见，我闻君闻天无动，不来恰在两分天君的挂帅去参参，thank you.
you